各位弟兄姐妹平安，我们今天要为各位查考的经文是提摩太后书四章的一到二节，题目是用百般的忍耐、各样的教训、责备人、警戒人、劝勉人。提摩太后书四章第一节，我在神面前，并在将来审判活人死人的基督耶稣面前，凭着他的显现和他的国度嘱咐你，务要传道。无论得时不得时，总要专心，并用百般的忍耐、各样的教训、责备人、警戒人、劝勉人。保罗叫提摩太务要传道，因为提摩太是经过圣经的熏陶学习，在信心的操练上也有所成效。更重要的是，他在受逼迫和苦难的这些事上，也是经得起考验的。这样的人配得为主的仆人，能够行神心意中要行的善功。我们在前面说过，今世的善功当中最重要的一环就是传道。传道不仅仅是圣经知识的传授，更是教导人学道，督责人的生命在主的里面发生改变。这种教导，这种督责没有一定的方法，套用人的一句话就是叫做因材施教。总之，其最后的目标就是要叫属神的人能够因着这道而得以完全。这就是传道，这不会是一件简单的事，所以神要我们用有耐心、有专心、有恒心，括号，无论得时不得时，总要传道，这样将我们所得到那道，也教导他人得着。在这里面要有活用各样的方法，往往也不是一次就可以奏效的，括号，所以你需要百般的忍耐，不轻易放弃传道的工作。为什么传道这样难呢？因为神的道首先就指出人的不足。创世纪的亚当夏娃出闯后不久就犯罪了，人被逐出伊甸园而不能返回。而从亚伯拉罕之后，就是神带领人回归属神的这个过程。这中间有了许多教训、责备人、警戒人、劝勉人的事例，他必须要经历。有的牧者，有的教会在如今的世代底下，特别喜欢讲神的爱，他们夸奖自己的信徒，说他们已经做了正确的选择，挂号来到教会，说世人太苦恼了，背负了各样的重担，而我们可以将各样的重担卸给神，领受神的祝福，然后就是各样的神是如何爱我们，好像我们信了主来到教会，已经是大功告成那样子，等着坐轿上天堂就行了。是这样子的吗？神爱我们，神当然爱我们，但是就像是做父亲的爱子女，他不会让子女任意放荡，成了被宠坏的，什么都不做、做不了的富二代。你看看耶稣是怎么样当神儿子的，他是背负了多少的重任和苦难，怎么样的为主征战，而神就对着他说，这是我的爱子。保罗要传道人，要能够用各样的教训责备人，是因为人不爱听责备，但是又必须要责备。人若是不明白自己是有问题的，那他是要如何才能悔改呢？如果我们直接大声的骂人，那么许多人不能接受就离开了，这样就让他反而更远离神了，也不能再领受后面的教训了。但是如果人做得不对，但是还因为他怕他离开教会就一味的夸奖他，这样不但是让他自以为意，挂号不察觉自己的问题，而夸奖他的人也成为不公义的了。在撒母耳记下十二章当中，先知拿单去见大卫，先用一个比喻来显明事情的不义，然后再公开的直接指出大卫就是行那个不义的人。这个算是一个很好的责备人的范例，甚至在人还没有犯罪的时候，就可以常常告诉人有关罪的可怕，告诉他们神不喜悦人犯罪，要人远离犯罪，这就是警戒人了，在鼓励人们在道上要更加努力向前，再接再厉，这就是劝勉人了。我相信这一切不但需要用言语来教导他们，更需要用自身的行为来带领他们，像我们的主带领我们那样子。感谢赞美我们的主，愿上帝赐福给你们，阿们。